哎呀，怂了，你太怂了。他舍不得扔，你知道吗？不给他，快吃，放嘴里去不就行了吗？你跟他们似的，把食囊填起来。我去，好了。娇娇，他没有了。回去欺负他了。你把那手里那点给他吧，给他吧。狒狒，你给他。菲菲啊，舍咱还有呢。这舍命也不舍财啊，真是！你把那点给他。咱还有了。藏起来了。啊！赶紧放嘴里。哎呦我的妈！